在电池的续航力这样子因为我们一般出去勤务，整个电池的配置规划都还要再更完整一点，这样比较不会说我们飞出去，但是可能有时候风太大也会导致说你电池耗得更快这样子。我觉得就是空间概念的状况，因为你像开车，它就是简单就是2维空间，但你无人机会卡到就是3度，就是还有高度，然后跟风向的问题无时无刻都在换。比如说你每1秒钟都要去修正说你的飞行的航向这样子。就是在我们人眼看不到的视角，在无人机的部分，它可以呈现一个比较好的视野提供给我们。像我们在看电影或者是可能看新闻，美国他们可能都会用什么直升机啊。但是我们其实用无人机，目前就可以达到类似的效果这样子。但我们没有办法像直升机这样一直追着车啊，追着犯人跑。但是如果在定点的，像不管是攻坚，或者是我们的交通疏导啊，等等的规划，我们都可以提供不一样的视角。1个多月的时间，那1个多月就考到照。但是因为学长教很认真，也都是一直有花时间，就是每周每天都有在练习这样子。掌握市政3分钟，台南进步向前冲。欢迎收看《市政3分钟》，我是李依婷。科技执法是现今很夯的话题，台南市政府致力于智慧城市的发展，因此科技执法可说是非常重要的一环。今年8月才刚成立的台南市政府跨局处无人机队，可说是重大指标。台南市政府警察局更成立无人机空勤管制台，是国内唯一透过无人机即时画面结合视讯系统，将画面回传供指挥调度参考，在大型活动的空中侦察及交通监看发挥调度效率。现在就让我们来听听警察局资讯室郭主任怎么说吧。大家好，我是台南市警察局资讯室主任郭富忠。今天我们无人机空勤管制台的一个成立，也象征着说，我们在无人机那个勤务的飞行部分已经有一个新的一个里程碑我们从107年就开始警政署配发这个无人机以后，我们就开始在规划建制这个机队。原本是有5位的飞手，那今年9月份后，我们刚有通过10位，加起来我们一共是有15位可以做这个勤务的一个运作飞行。我们希望以后一个目标就是在那个勤务上面可以及时的把我们在无人机在执行的时候从远方，那即使把那个画面结合我们的视讯系统，可以把它整合到我们的电视墙，所以可以看到在远方整个勤务的一个执行状况。我们希望以后把这个扩大，让在各分局还有大队都有机会有飞手，也有设备，可以执行他们专属的一个任务。接下来请收看中嘉新闻。大家好，我是陈碧纯，欢迎收看9月29号礼拜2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平常时主持会议，互人感觉严肃的台南市议长郭信良，为了友近甲少年人的距离，今年也会晓唱饶舌歌。今年台南市会中秋节祝贺影片，主要就是由议长来唱 rap， 表现的风格有真大改变甲挑战。中秋节将要来到，台南市议长郭信良突破过去，邀请台南在地青年为议会来打造专属的饶舌歌曲，并且制作影片。歌曲当中除了保有过节团圆的温馨元素，另外嘛加入新世代少年人的创新甲想法。今日中秋就是团圆日，子啊公阿嬷阿母阿爸还佫有囡仔做阵项目，在地油啊，吃在地粿饼，大家拢咧放炮啊，我拢身先放用。中秋尾鱼，中秋尾鱼，中秋尾鱼，中秋尾鱼。要说我来唱这个的话，真的是考虑了一段蛮长的时间的啦，但是在排练起来还可以啦，因为年轻的一辈已经上来了嘛。像我们这50、60岁以上的人是有点搞不过来了，转不过去了。但是也要符合新时代的一个潮流和他们的需求嘛。所以原则上呢，就蛮大气的呢，来看到这家部分那先试试看，
像这种的方式是不是能够符合大众的口味也代表台南市议会所有全体的议员，祝福所有的市民中秋节佳节愉快，身体健康。议长郭信良在接受访问时嘛表示，食到50-60岁第一届笑饶舌歌，其实嘛感觉真趣味。30秒的影片，议长完成排毒行程，空出3点钟来制作，尚未到录制过程15分就来完成。就连歌手大基嘛真配合，并且学了议长的勇敢挑战甲创新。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迎接秋天，甲沙巴鱼新鲜上市，农业局特别结合客家店5大沙巴鱼的产区，做伙举办产业文化季，希望借着中秋甲国庆的旅游人潮带动买气。为了行销台南的沙巴鱼，市府农业局结合北门、将军、客家、七股甲阿兰区这5大沙巴鱼的产区，共同举办产业文化季。记者会中摆满上特色的相关料理，相当应景，强调食当季、食在地。市长嘛甲所有贵宾共同伫参详阿嬷走开步径当中，向前甲开倒挂，邀请大家共同来品尝。2、1，请开桌！台南虱目鱼5告赞！好。全身上下都是烤肉的宝，所以很欢迎各位好朋友。我们年节、中秋节吃的东西不要有负担，因为吃了以后变回去还要减肥变太胖。但吃虱目鱼相关料理就不会所以说烤肉的凉拌虱目鱼绝对当之无愧。但是我们其实不是为了滞销，现在虱目鱼它销售还 OK， 虽然价格比去年低一点，但是基本上产销秩序OK。但是我们只是为了推荐好的料理，就像我们推荐好的果品给国人享用一样。虱目鱼台南占全国将近1半的产量所以说我们可以看到优质的台南虱目鱼绝对是经得起考验。市府表示，沙巴鱼产业文化季10月9号对客家拍头阵，一直到11月7号阿兰区的苏武台南画下句点。根据了解，台南市沙巴鱼已经将近400档，会当称作台南家鱼。除了传统的小食甲料理以外，现在连鱼鳞、鱼蛋等等拢用到，将规尾鱼用甲贴地。虱目鱼所鱼鳞所萃取的一个胶原蛋白所制作的我们所谓的胶原蛋白的一个手工香皂，是由我们的鹿耳门生态旅游协会自己来制作的，那个可以说是非常无毒的，充分利用我们在地的资源将我们的虱目鱼本来是废料的部分，能够来萃取它的胶原蛋白来制作手工香皂。五大区沙巴鱼料理各有特色，配合今年国庆宴会人潮甲商机，希望卖力出销。台南新闻管及何乔芳采访报道。为了鼓励民众选用国产的猪肉、牛肉，落实食品安全标准认证，台南市政府举办收集3只小猪的活动，要让民众享受国产肉品的同时，更有机会抽大奖。餐饮饭店业者除了配合台南国产猪标准的认证，上午嘛配合市府观光旅局收集3只小猪的活动，54间代表踊跃出席。而到底什么是3只小猪的收集？原来是民众只要到倒有国产猪牛认证的店家，消费满100块，就当砍一个囡仔；收集满3只，就当参加抽中价值超过20万的大奖。我们把猪拆解成几个部位比如说你今仔来讲蹄膀那我们就往蹄膀去贴所以我们同时其实这有一点点带着食农教育的一个意涵在整个猪的身上，你吃了什么，其实你就在那上面会被盖到章那只要集到3只小猪或者是呢，我们也有国产牛的部分集到3只小牛你就可以来参加抽奖。会中市长甲观光旅局长以及卫生局嘛向前线完成收集3只小猪的行动，邀请大家食国产优质的猪肉、牛肉，可以当抽奖的好康。就算是不含莱克多巴胺、没有瘦肉精疑虑的外国进口猪肉，我们都不怕了。将来有可能含有莱克多巴胺、有可能含有瘦肉精的进口猪肉，我们更不用怕，因为国人
消费者会做最聪明的选择。我们现在要做的是什么？是鼓励消费者更多食用味美价廉的国产猪肉。你想想看，外国猪肉从外国进屠宰场，还有用货运或运到港口，因为猪肉不可能是空运的嘛，好，货运运到港口，港口再来船运从美国到台湾将近1个月，就算是低温保存，它的鲜度绝对比不过我们本产的猪肉。据了解，淡市目前因应含有莱克多巴胺的美国猪肉来台湾所推出的国产猪肉、牛肉标章，于8月底开放交达，已经超过400间的地方餐饮业者申请，嘛显示业者支持国产肉品，守护台南传统好滋味的决心。台南新闻军及何乔邦采访报道。根据研究发现，绿色的蔬菜、坚果甲莓果类会当有效延缓大脑退化，所以安南病医特别运用这营养素，推出适合中秋节的2款月饼，建议大家会当伫厝内家己做。国外的研究发现，会使透过正确的饮食习惯来延缓大脑的老化。现在上流行的就是麦德饮食，结合地中海饮食甲苏德饮食的特色。重点就是加食食物的原型，以及加食绿色的蔬菜、坚果类、甲莓果类等等，同时嘛要减食一寡红肉。麦德饮食基本上就是结合我们刚刚提过的地中海式饮食跟这个德苏饮食，好，那就是结合2个饮食的这个特色，包括说我们会希望用原型的食物，像是全谷类的食物啊，或者是蔬菜水果这类的，好，那另外就是强调一些高纤维，那还有富含一些像钙离子、镁离子、钾离子这类的食材，那原则上也都是像是一些蔬菜啊，或者是坚果类这些。那当然这类的饮食它都会强调说，就是尽量少油少盐，尤其是一些动物性的油脂哈，因为这比较含一些像反式脂肪酸或者是一些饱和脂肪酸之类，大概对于一些心血管的保健都不是很好这样子。那它会强调用一些植物性的用油啊，哈，那比如说像橄榄油啊或苦茶油这些，它比较有一些多元不饱和性的这个脂肪酸，这个对我们一些心血管疾病的一些预防，大概都有一些帮助这样子。安南病医为了让民众伫中秋节的时阵嘛会使食了健康，特别运用麦德饮食的概念，推出2种月饼甲沙拉，希望让民众过节的时阵嘛会使安心啊食。我们今天带来的低卡月饼跟我们的鲜鱼沙拉的部分的话，我们的低卡月饼它符合3低1高的原则，它有少油、少盐、少糖，并且富含高纤维。那我们的沙拉的部分的话，也是使用新鲜的蔬菜与水果来入菜，并且搭配了我们的鲷鱼来提高高蛋白质的优点，比较符合我们刚刚林医师所描述的麦德饮食，可以来延缓失智症的发生。营养师提醒民众会使优先购买热量较低的月饼，或者是月饼切做几啊块，甲其他的人做伙食。除了爱搭配水果，嘛建议以着无糖的饮料，或者是白滚水来取代有糖的饮料，避免食到伤济的热量。台南新闻郭博义采访报道。咱先休息一下，马上回来新闻现场。红红火，树头杯。以艺术构筑文字，雕刻生活美学，剪出生命精彩。台南爱读册将邀您一起以美的角度阅读生活，敬请锁定每晚8点半第3公用频道。知名百货公司庆祝24周年，除了推出各种回馈，各家知名的网价连手推出限量的卡友礼，并且各种 APP 购物服务再升级，提供民众更加好的消费体验。百货24周年庆即将伫咧10月1日登场。这次除了制出年度上夯的各项强势商品，提供予消费者选买以外，同时佫搭配指定商品满2000送200等多项好礼。另外，更加知名网价联手推出限量卡友礼，
要来回馈给消费者。从10月1号就是率先点燃南部百货公司的战火，化妆品单笔满2000送200以外，那这次有加码推出全馆单笔满3000送300，以及有7日会员独享，单笔满1万送1000的部分，在双十连假还有中秋连假的时候，可以一起到星光三月台南中山店购物。那今年还有跟最强的卡通联名，也就是我们的宝可梦，就是非常可爱的卡奥里，希望就是各位朋友都可以拨空来参加。百货这次甲宝可梦联名合作，伫卡通内底出现的皮卡丘、妙蛙种子、小火龙、杰尼龟等商品，也拢会伫百货专柜出现。介意宝可梦的民众，会当伫周年庆的期间去行看看。台南新闻张硕维采访报道。359当前，郑成功率大军甲荷兰伫大港进行海战，后来出动舰船甲小3版围攻，才打败荷兰人。为了重现这段历史，乐利社区10月4号将举办海战模拟活动。邀请大小朋友做伙透过活动来认识台湾过去的大事件。乐利社区连续10档举办模拟郑成功登陆过程，但因为欠缺海战的画面，互人感觉小可遗憾，所以伫今年郑和海战模拟活动中，加入两军相战的桥段，就是希望互参加者更有身临其境的感觉。同时，更为了亲子家庭，打造郑和两军举办的照相人偶，为活动加添趣味。郑和海战，海战，和郑家军甲荷兰军伫大港内海正面的交战的场面来重现。我们尽量把时间来缩短，尽量的创造更有教育意义的活动，因为也在防疫，那市政府等机关希望我们缩小规模。所以，我们今年呢特别发想了2个人像立偶，一个是将军元帅的服装，就像刚刚王议员穿的这种服装；一个就是各位看到的荷兰人的服装。那这2个呢，我们都做了人像看偶，让这个小朋友呢来这边参与活动的时候呢，他们可以在用人像偶像后面就可以找出他是将军元帅，或是荷兰的这个督军。主办单位乐利社区表示，10月4日活动当天，拄好是连续假期上后一天，欢迎各社区机关团体前来观摩指导，认识历史，感受大港地区迷人的风光景色。台南新闻张硕维采访报道。议员林美燕结合台南市妇女联合会、甲康黄金慈善爱心协会，筹募1000份的中秋礼盒，赠送予南区甲安平区各中小的绿色学童，用实际行动，予小朋友感受过节的温暖。议员林美燕表示，中秋是全家团圆的日子，为了予低收入户甲中低收入户的小朋友，嘛用去感受中秋佳节的温暖，特别甲台南市妇女联合会以及康黄金慈善爱心协会共同筹募了1000盒的中秋鸡卵糕，要送予南区甲安平区19间各中小学的绿色学童。今年我们跟台南市妇女联合会还有康黄金，长期以来也关心一些中低血统的营养午餐。那在这个重要节庆，我们更希望他们大家能够快乐。这一次的营养午餐，事实上我们有一点剩余款。那这些主办单位希望说还是多把这些就是来自各地的爱心能够花在刀口上面。所以这一次用这些钱再一次的买了一些益美，就是蜂蜜蛋糕，代表是月饼我们这次的总共关系到19间的学校包括中学国中还有小学。那我们对象是中低跟低收的学童。那我们也希望说小朋友拿到这蜂蜜蛋糕的时候，能够甜甜蜜蜜的，而且越来越平安健康在中秋节我们就有这样子一个过节的气氛，那也为了让我们的孩子能够感受到我们这些社会上的一个温暖。那其实他们虽然是收入中低收入户，但是其实他们也不孤单有很多社会很多的暖流都会帮忙。然后大家就想到说，我们让中秋节这样子这个佳节的时候，那他们也觉得非常的愉快，跟家里面共度中秋。议员表示，因为长期甲妇女联合会以及慈善爱心会合作，
每年举办寒暑假营养午餐助动计划，即届利用暑假营养午餐，佮有剩余款，加上现场康黄金慈善爱心协会，佮再捐赠12万块的现金，购买蜂蜜蛋糕，希望中秋的佳节，每一位小朋友会用个食伫嘴内，甜伫个心内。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台南市虽然不是传统的客家聚落，但是有客家的小型聚落。为了让更加侪民众认识客家的传统文化，民族事务委员会特别举办客家微电影竞选，邀请创作者将客家的文化传承记录落来。为了让台南的民众会使更加熟悉客家相关的文化传统，市府民族事务委员会特别举办了客家微电影的竞选。市长王伟霆也用行动相挺，除了帮忙拍广告以外，也亲自出席宣传记者会，邀请创作者踊跃加入，共同为保存客家文化来努力。台南虽然没有客家聚落，大的聚落了，也没有客乡，我们这样做的目的啊，不是事事抢第一，是希望说能够借着这个机会，让很多年轻人或是艺术工作者，或是电影工作者，他们愿意对于客家文化多付出一些心力去关怀了解，甚至把它影像化。那这样子可以帮助很多人更有系统的去了解客家文化，比起只是坐着在课堂上听课，或者是在书本上看到，更可以跃然入心，而且可以更生动活泼，可以让许多我们的下一代或是一些年轻人或是真的有心对客家文化想要去了解的人，他们可以借着这个影像去了解。所以客家微电影，我们这是第一次，我们日后也会再持续办下去，希望说有更多人一起来关心客家文化。这件活动征件的日期将要伫10月31号截止。为了鼓励创作者踊跃参加，第一名的金客奖奖金也有高达6万块，片长要伫3到5分钟。有兴趣的影视创作者，嘛会使到市政府的民族事务委员会网站来查询。台南新闻郭博义采访报道。新闻最后赶快来关心气象。明仔载是好天，有时侪云的天气，温度25度到32度，落雨几率2成，海面平均风力4级到5级，上大阵风是6级。感谢你收看9月29号的中嘉台南电视新闻，我是陈美纯，咱再会。